好，今天呢，我们来给大家介绍一下关于我们 C 语言 ID 选择的这个专题内容。那么这个专题内容呢，它的主要目的并不是来教大家 ID 工具是如何使用的啊。当然，这个工具的使用本身也算是我们的一个技能。这个呢，我相信大家呢，随着自己的摸索和我们的指导过后呢，其实都应该很容易的掌握到啊。那么这个课程的最主要目的是希望通过我们对 IDE 工具的使用中呢，更深入的理解 C 语言。究竟是如何一步一步的运行到我们的平台上的？那么在这个过程中呢，我们很多同学在学的一定阶段过后啊，经常会遇到这样的一个疑惑，比如经常说，为什么说，比如说我们说在经常听到一个 size of， 对吧？哎，说 int 的大小是多少？那很多同学说呢，那这应该是二或者是四啊，甚至来说会有其他答案。但是呢，我们说它的答案呢是一种叫什么？叫随机啊，随机。也是我们经常会看到某些值啊，它是一种什么随机概念？什么叫随机呢？就是说我在这个平台上运行是这个值，我在另外一个平台上运行可能是另外的情况，对不对？但是这是一种现象。第二种现象就是什么呢？就是说当我们运行的这个平台上是好的，但是我把我的代码呢放到另外一个平台上，它出现了一些不可预知的问题啊，或者说这个平台是这种现象，那个平台是另外一种现象。那这种不同平台，比如说不同的平台，那么这个在我们嵌入式过程中经常会遇到啊，不同的平台会有什么不同的现象啊？那么这些我们是如何去解释它呢？也就是说，如果我知道了解释的办法，那么在以后我编程或者是编写设计这个代码的时候，我是不是更多的应该考虑到它的什么通用性和可一致性？也就是说，这个专题我们更多的希望大家学完之后能够知道我们在某些时候写代码的时候呢，应该尽量的规避一些模棱两可的东西，尽量用一些标准化的、规范化的或者模块化的思想去设计自己的程序。好，那么下面呢，我们就一起来看一下关于我们 C 语言 IDE 的选择中，我给大家列的一个三个主题。那么首先来说，什么是 IDE 呢？我们把它称之为叫集成开发环境，也就是说，要想开发 C 语言，其实我们总共应该是要三个工具，也就是说我们并不认为一个工具是不是就可以了，其实我们看到很多的 IDE 其实都是三个工具的一个融合。哪三个工具呢？它其实无外乎就是一个编辑器、一个编译器和一个调试器啊。所以这三个工具最终组合成的是我们的集成开发环境。那么比如说我们比较熟悉的，大家可能就熟悉的 VC 啊，也可能熟悉的 Mark 的 Xcode啊，或者是我们还有一些其他的 Eclipse 等等这样一些工具，其实它所说的这个工具更多的指的是什么？这个三者的一个什么融合而已。但是在我们的嵌入式开发或者是以后我们在多平台开发过程中呢，经常会遇到我们这三个工具呢可能怎么的并不是一起的啊，并不是一起的，而是分开独立开来的。就是说我可能编辑器选一款，然后编译器选一款，然后调试器可能还要选另外一款，甚至来说有的时候调试器是可以不用的啊，因为在游戏在嵌入开发中有些调试器是非常昂贵的，可能在我们的实际工作中呢可能就根本就不会考虑这个东西啊，不会考虑，但是我们会用别的方法来调试。好，那下面呢我们来一起来看一下，看看编辑器它的主要目的是什么呢？我们来说它的主要的目的其实就是为了编写用啊，编写用。那么编写的目的就是为了提高我们效率，比如说我要写 include hello world 等等那些东西的时候，我能不能输入几个字符，然后它就给我提示一些关键字，比如某些单词我忘记了，我是不是可以能够很快速的不用去由于自己可能粗心马虎，比如说明明写 int 结果写成 ino 对不对，哎，等等这样的一些很低级的一些错误啊，避免了一些咱们有可能是记忆性的问题导致什么咱们的一些失误啊，所以它呢有一个自动提示。同时呢我们还有涉及到多文件编程过程中呢，可能文件的函数非常多，那么每个函数的名字呢我有可能记不得很全，对不对？但是函数名字如果说记不全，我们在调用的时候肯定会出现问题，对不对？那么这个时候我们是不是就应该可以有一个什么自动提示或自动的一个什么补全的一些功能啊，所以说这是一些我们编辑器的最主要的目的啊。当然编辑器呢还有一个非常重要的目的是什么呢？就是我们查看我们的原文件，比如说在我们后面看到了像内核呀，或者是我们在工作中看到别人的工程师已经写好的工程，那我们要在这个工程上做二次开发的时候，那我是不是应该能够更清晰的通过阅读它的代码能够非常非常了解整个代码框架。那么在阅读代码过程中就会涉及到问题，那我的代码该怎么阅读？因为代码的量可能很多，也是很多很多文件啊，比如说几万个几十万个的文件，那么它们之间的对应关系怎么样？就是我看了这个文件我为什么要看到另外一个文件
啊，它们之间的连接关系，我们能不能通过编辑器的一些什么一些小技巧和小方法，然后帮我们建立好这样的一些什么映射关系啊？那么所以说，编辑器呢，选择一款好编辑器，当然是肯定是对我们来说的工作来说是一个事倍功半的作用啊。那么常用的编辑器有哪些呢？我们简单推荐一些啊，比如说我们最熟悉的。最熟悉的在 Linux 系统下啊，如果是非图形界面，就没有图形界面啊，不允许用鼠标的情况下，那么我们很显然推荐是 VIM 啊，就 VIM。 那么这款编辑器呢，在我们的嵌入式开发或者说平时我们一种远程调试的时候经常会用到啊，因为远程调试的时候呢，我们一般来说很难啊，就是有些时候可能跟图形界面都没有啊，没有图形界面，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可能只是一个终端登录啊，就是个很黑的屏幕，就有点像 DOS 啊，或者像那个 Linux 终端的感觉啊。那么这个时候我们是非图形界面，所以 VM 我们至少要掌握啊，在以后如果遇到了很非常恶劣的环境情况下，我们用 VM 同样的能够进行开发啊，这是一种啊。然后第二种呢，就是我们比较常用的啊，常用的 Windows 下的软件特别多了啊，比如 Auto Editor、Notepad 加加啊，然后呢，还有我们的一些什么，比如说我们在一些后面我们会介绍的一个软件叫 Source Insight 啊，这也是一个以后我们看内核中非常非常厉害的一个工具啊。好，然后呢，好，那么接下来呢，就是这是编辑器啊，编辑器，当然很多集成开发工具已经把编辑器做好了，比如说像 Eclipse 啊、Xcode 啊，然后这些软件呢，它其实都已经有一些，还有包括 VC 啊，它也都可以自动的提示一些东西啊，所以这是编辑器。那编辑器其实在我们整个 C 语言开发的过程中，它的地位其实是什么，它只是为了提高我们人的效率啊，提高人的效率，对我们最终能够在机器上执行的效果有没有起到任何作用，没有任何作用啊。所以说编辑器的选择其实就是为你自己，你觉得哪个喜欢你就用哪种啊，所以这个不要纠结什么东西啊。而编译器那这个功能是干什么呢，它是把我们人能理解的 C 语言的源码转变成计算机所能理解的二进制的这样一个翻译官啊，所以这个翻译官的能力的好坏自然而然，或者是他能力的一个什么强弱啊，那么也自然而然关系到我们在平台上运行代码的什么效果的不同啊，效果的不同。所以说在我们经常会看到的，尤其在嵌入式过程中啊，经常会说的，哎，为什么是随机的，为什么是不同的现象，其实很大的原因都要归结于谁，编译器的问题啊，就说由于编译器的选择的不一样啊，不一样，那么就可能导致什么，咱们的结果是不同的啊。举个非常简单的例子，如果说正常来说大家都知道啊，我们就说如果说啊，一个 int 星 p 等于一个什么什么东西啊，假设说那么一个指针呢，我们说它其实就是地址的概念，对不对，哎，地址的概念。好，那么地址的概念，那么这个地址到底多大呢，对不对，那么是不是就跟应该正常来说应该是跟我们的操作系统的位数有关，对不对，哎，比如说我是32位的，那么应该是什么四字节，对不对，哎，好，如果我是64位的呢，那么自然而然我们应该是八字节，对吧，哎，八字节。好，但是呢如果说我现在在一款64位的机器上啊，64位机器，就是你比如说我们的是 买的那个 CPU 和操作系统啊，它都支持64位，那么我们装上了64位的操作系统和跑了64位的 CPU 啊，但是呢我用了一款什么32位的编译器，那你说这个时候我们去计算这个指针的大小应该是多少个字节呢，那其实就是4个字节了。所以说其实就是说我的底层基础，我不管你是多么优越的，但最终翻译官如果他翻译不到这个部分，那是不是我们还是要看到是翻译官的能力，对不对，哎，也说翻译官32位，那么对不起你不管是什么平台，它其实还是运行到什么它的这个翻译官所能力所能达到的部分啊。当然呢一般来说呢，就是一般情况啊，肯定是底层硬件的位数和我们的翻译官位数应该是相同，对吧，哎，相通啊，但是也不排除是可以什么不同的。那举很简单的例子，我们有些同学呢是64位的系统啊，64位系统，就 Windows 64位系统，但装的虚拟机呢是装的32位的 Ubuntu， 那么这个时候你用 size off 去看，你就会发现它的结果是什么按32位来算的。如果说你在虚拟机中呢又装的是64位的 Ubuntu， 那么这个时候你会看到是64位的结果啊。如果大家有精力的话，你可以把32位和64位的 Ubuntu 你都装一下，然后用同样的代码去运行，看看 size off 的这个结果啊。当然是应该是 size off 这个地方就不是 int 了，而是什么 size off p， 对吧，哎， p 的大小。好，那么这是我们说的，所以编译器啊，或者是编译器或者称为翻译官啊，是在我们整个
翻译过程中起了非常非常至关重要的一个作用啊。那么它的主要的目的是编译工具，所以编译工具的位数啊、环境啊、能力啊，是跟我们最终结果有关。同时在还有一种现象，就是说，哎，为什么我在这个平台运行是这个效果，而在另外一个平台上运行是另外一个效果呢？那其实还有一个关系是什么？是链接库的问题。就说我们都知道啊，我们在使用第一个 C 语言函数的时候叫 print for hello world， 对不对？哎， print hello world。 好，那么这个函数的问题是我们实现吗？我们没有实现，很显然是第三方实现的，对不对？那么这个实现的人他的实现的好坏或者他实现的效率，我们是不是没有办法来一定要严格要求？当然有些是我们通过有标准要求啊，当然具体的源码实际上我们并不是能够很清楚，因为它可能是封装好了，对不对？我们其实只是被动去调用它，所以它调用过程中它对内存的改变或者是对一些我们的值的一些变化，其实我们是一种什么，是两眼一抹黑的感觉，对不对？哎，所以它的现象最终是跟这个函数内部的实现的细节有关系，对不对？哎，所以我们会发现如果我们选择的链接库的不一样，就也会导致什么，咱们运行最终的结果也会出现一些很大的一些什么偏差啊。那么这种呢，如果说大家只是针对的是 Linux PC 级开发，这个地方基本上不会出现什么问题啊。但是如果说我们是选择了以后会选择嵌入式设备的啊 Linux C 开发的话，那么这种情况下你就会发现，由于可能编译器选择的不不好啊，或者是没有按照一个正厂商提供的一个正规的渠道获取这个编译器，那就有可能在我们运行过程中啊出现了什么，咱们链接那个在 PC 上调试是没问题，但在板上运行过后啊可能会出现一些什么稀奇古怪的问题啊。所以这也是在我们很多时候嵌入式工程师所谓加班啊，或者是在做一些就是调 bug 的问题中啊，很多时候都可能要把这个罪责归结到这个部分啊。所以说在我们在使用的时候呢，就说当然自己代码在没有问题前提条件下呢，这个链接库的选择的版本信息啊，也是在开源世界中也是非常非常的五花八门吧啊。所以说这个咱们现在要有这样一个印象啊，一个印象。好，那么接下来呢，关于调试器这个地方呢，其实编译器这个地方还有一个功能啊，还有一个功能，其实我们还有一个叫做工程管理器啊，工程管理器。好，什么意思呢？因为我们在很多开发过程中，你会发现我们文件可能其实并不是一个啊，就不像我们刚刚学点 C 那个写 C 语言的时候是一个点一个文件啊，那更多它是一个多文件编程。所以多文件编程中就会涉及到一个问题，比如说那哪些文件编，哪些文件不编，对不对？哎，哪些文件我该用什么样的方法去编啊？比如说我们经常说在编译中，我们是不是用过一些选项叫什么？叫杠大 D 啊，怎么怎么样，对不对？哎，好，或者是杠大 I 怎么怎么样，对吧？哎，或者是杠 L 啊，等等这些很多很多的一些选项。那么我用什么样的选项来编这个东西？用什么选项编这些文件，对吧？哎，所以可能会有一些不同的一些什么开关，让我们去选择。所以那这个开发过程中呢，我们是不是就希望有一个人帮我们统一管理一下，哎，你维护一下这几个文件呢，我们用这个来编，这几个文件呢我们用这个来编，哎，这样是不是可能管理上会更方便更清晰，对不对？如果说没有这个管理器，那我们是不是我们自己人为的把整个编译的过程一步一步写上去，然后自己加这个选项加那个选项加那个选项，当然你不能做，但是呢如果说文件量很大的情况下，是不是这个工程量就比较大，对不对？哎，如果我能有一个工程管理器会更方便。好，这是其二，工程管理器中呢，我们是不是还要涉及到我们能不能比如说这个文件已经编过了，我为什么还要再编一次呢？没有必要，对不对？比如说几十万个文件，我只改了一个文件，我能不能就只变一个文件，其他文件不变呢？对不对？哎，所以它其实还有一个 IDE 选择过程中呢，它还需要一个工程管理器的一个工作啊。好，最后呢就是调试器。调试器我说它是一个可有可无的工作，就是说你有了编译器过后其实就已经可以运行了，对不对？已经可以运行了。但是调试器的目的呢其实也还是为人，也就是说尽量能帮助我们人去更好的定位我们之前的代码上有没有一些咱们写法上或者是逻辑上啊一个可能不是很清晰的部分，然后结果自己混乱掉了，然后结果计算机运行的时候呢，也它在整个运行过程中也是怎么了，内存的值会发生的一些什么非常奇怪的改变啊。那么调试器呢在很多过程中呢，它的最主要目的其实就要这样几个。第一个，单步，我一步一步运行，对吧？第一步我先打 hello world 啊，第二步我再执行个 i 等于什么东西，在第三步怎么样，哎，我一步一步运行，看它运行到哪一步出错，对吧？这是一种情况。然后还有呢就是我全速运行，运行到一个地方过后，我看看当前内存出啥问题了，
对吧？好，出了问题过后，好，我们再看看，哎，到底是哪儿？前面之前的哪些代码中对这段内存发生了改变，对不对？断点调试。所以，然后最后呢，就那你断点的目的干什么？其实就是来查看我们内存信息的。而我们在整个 C 语言学习过程中，其实我们为什么分了三个部分？其实也原因也在这儿，就是语法其实更多的是让大家在编译器的时候别报错，对吧？哎，然后让它更多的让这个翻译官和我们是在同一条水平线的，就是我说什么话他能听得懂。对吧，哎，那不要到时候我说完话过后他听不懂，那么这样的话咱们俩就没有办没有是不是个平等的平台，那么我们也没法去开发了，对不对？哎，好，那么其二呢，就是为什么要学第二个阶段叫 C 语言内存空间呢？那其实就是我们所谓的 C 语言编程其实围绕的就是如何去修改或查看或者是什么分配我们内存啊，所以说整个就是围绕内存。所以说那么我们调试的目的也就看我们现在想操作的对象中的内容或者是有没有或者是对不对，对吧？哎，按照这样的一个思路来做啊，然后最后我们就看到最终的结果啊。那么，那剩下函数空间呢？可能更多的目的是关于我们如何去保证我们的这个程序和程序之间的一个衔接关系，就多个文件或者是多个功能，咱们如何组合在一起？更多偏向于软件工程，就是让我们代码可以尽量少写，但是少做少说话多做事的感觉，就是你少写一些东西，但是呢能做很多事情。啊，就这个意思啊。好，所以总的来说呢，整个 C 语言 IDE 呢，其实围绕的就这三个大的工具来做。那下面呢，我们后面就会按照这个编辑器和调试器的这样一个功能，然后我们来好好的去来看一下，我们现在能够接触到，或者是咱们在选择上有哪些的一些区别。